各位听众朋友，大家好！今仔将大家分享一首诗，这咩四月，多谢刘丽萍、浪拍、文大玉、地平之道、卢小江。别去得见咩个外貌，多主要素难料。写过匍匐爱难个微笑，两路一将叫。就念个特约，万来记者个美业，就帮我画就好。挂着种漂亮个阿准，只短只有个过往断掉。我的朦胧个向海，姐姐我好，娇艳微胖个有个美哦。我的漂泊不话的本土后路高挂别断，含蓝家不误润下的帝国介绍，都小小的向后膨胀，我现身拥抱，不因为我弱家因迫有高，修建路经时间向为定万计，爹不。爹爹就行。